北美又新鲜的石斑一向是饕客的最爱，但现在却传出因为大陆的竞争，石斑的价格大不如前。农委会统计，石斑鱼出口到大陆到八月为止，从8936公吨下降到7905公吨，整整少了11.5%，而出口值更是从8000万美元砍到5000万美元，硬生生少了40%。别的几乎低于成本价，技术的外流等等，它那边的养殖技术起来，有温棚设施，有过冬问题的克服。台湾失去很多的地理上的优势。原本要大力推销大陆的石斑，却因为大陆养殖技术崛起，龙虎石斑年产13万吨，造成渔民进退两难。但陈启宏也说，台湾石斑业还有优势，尤其是一个很系统性的，从种鱼到产卵到所谓的白生苗，那应该是可以去试着去做其他的鱼种的一个养殖。其实说都不能过度依赖某一个单一市场。陈启宏认为，过于依赖单一市场是台湾石斑业困境。而摊开资料来看，台湾水果销往大陆，不管是量还是值都逐渐上升，却几乎没有出口到马来西亚或泰国等其他国家。学者也说，农产品应该建立预警机制，没有完全充分的掌握，所以是一个宣示性的一个效果。我们的目标市场，它的消费者的这个偏好啊，它的这个经济的一个情况，还有这个竞争，在这个市场里面所有竞争的国家，技术外流又依赖单一市场，造成台湾农渔业困境，该怎么解决？政府可要好好想想。东森财经新闻张波祥台北报道。